立法院行使同意权的。那既然是一个独立的机关，就是说我们必须要让整个一个在民主国家，它的一个选举机关必须要是独立，它不会去受到政治的影响，这样来做一个设计的。所以目的呢，就是说不管它在整个一个选举的一个政策，或者说它的一个法律，或是呢它整个一个规划，其实都必须要由这个独立机关它来超越这些的党派，然后呢独立公正的来制定这些的一个选举的一个政策，或是呢在这个制定这些的法律，那以及呢来独立的指挥执行这些的选务的工作。所以呢选政跟选务呢是不能够分离的。那今天呢这个内政部呢把这个内政部组织法呢把这个选举罢免公民投票制度的这些的推动规划还有选政相关的研拟跟解释呢都放到内政部来，那这个部分呢其实也违反了大法官会议解释的第二号的一个释字第二号的一个解释，那同时呢它也违反我们的总统选罢法，好，总统副总统的选罢法，那还有就是公职人员的这个选罢法，所以呢那另外的公投法也是，就是说这些都是违反的。因此呢我们觉得说还是应该要把这些的东西回归到中选会去，而不应该放在内政部里面，否则的话呢让选政跟选务分离，而且呢它的解释呢也由内政部来解释呢，我想这是违反民主法治国家选举机关呢它是一个独立的一个运作呢是违反的，所以建议呢把这个前面的拿掉，谢谢。啊，李伟，对呀、啊，对对。